搞起来，可有的嘛！公鸡干大能，啪啪一顿可有的嘛！走起来，有的嘛！可来了吗？三哥怎么给2块钱？怎么给2块钱？转发视频。三哥，明天再拉。可以。谁去广场？谁去那哪广场那地方有一个？2个商，就在这边了。探探路，探探路，下面探探路。三哥拉我。去那哪看看探探路啊？转发哪个视频？转发哪个视频？三哥，我刷血瓶了，只拉我1次。啊，下次拉，下次拉你。转发我 QQ 微信空间朋友圈的 QQ 微信朋友圈空间的视频。下把拉我。干这玩意儿就得需要速度，知道吧？看着我这速度，兄弟们，你们看着我操作这个速度啊，没有多余的动作，没有多余任何动作。好的。捡起来直接扔掉。看见特别多捆爆炸物，看这种大爆炸物啊，大爆炸物捡着，小爆炸物也可以啊，捡着直接往后一扔，不给猫玩。有些猫就愿意擅长玩爆炸物，都给它扔了，一个也不给它。三哥下把拉我。完了，不是那个这谁呀？怎么不是要看技术吗？怎么还没了呢？我去救吧，啥也别说了。三哥怎么不买变身老鼠？队友被救下。哎呦我操！队友被绑上火箭，队友已推入来了。救人，全部来救人！这时候已经必须全部来救人了。被抓的太快了，你知道吧？谁先被抓的？这么菜还不躲着猫走？队友被救下。菜你一定要躲着猫走。三哥怎么不买隐身老师？隐身老鼠。三哥为啥月时屏幕一下变大？什么一下屏幕变大？你说喝那个什么那个加视野药水啊？三哥拉我求你了。全部跑！三哥卖隐身老鼠吧。我记得上次看你还在直播就有人活的。来，赶紧推哪道，推哪道！看见爆炸物啊，第一个反应，走你！不是，就是有时候名字什么的一下变大，游戏里就在刚刚也变大了。不太清楚，我没看到游戏名字能变大。这一下就能砸死这个猫啊！托普斯血比较少，一下能砸死它，给他心里造成阴影。他说的是变成那种大是吧？你们赶紧推，赶紧推来，我来打托普斯。扔地，扔地。托普斯呢？就是的大。刺激不？变身。看看他大半罐血一下让我给打死了，大半罐血一下让我打死了。来来，
托普斯，你要抓我吗？来，沃夫上树小王子了解一下来。沃夫第一上树小王子了解一下来。做点馅儿啊，给这小猫做点馅儿。什么叫给它做点馅儿呢？看着没有？这里头装冰块，你们推，放心推，我这边揍它来。哪去了？去揍！这个追着揍，装什么东西伤害都一样吗？不一样。又死了。我找到抓我呀！这一个2块钱呢。抓我呀，老妈！喵！不玩了，完了，不一样。给猫打的不玩了，完了给猫打的不玩了。装盘子比较狠，装盘子大瓶子比较狠。你装3个盘子，你试试，一下基本上就是必杀。记着点，看着这么玩，看着没有？拿过来，哎，放地下，哎，这一下有冰冻效果。喵！喵，你不要抓我们吗？揍猫，兄弟们！我揍他！我走了！哎呀，我天哪！我怎么走了呢？哦，我想把那球装上，结果走了。你们给我揍他来，追着揍来！我没办法，兄弟们，我看那有个球，我想把它装起来，结果那是门，直接走了。揍他！要跟我就追着揍，你知道吗？追着猫揍。哎，对啊，WIP 追着猫揍。你不要杀我们吗？来，这回给你杀。2块钱。这回我给你杀，让你杀。你想走都不让你走。追着干，追着给我打，追着打，对，追着打，追着揍，追着揍，然后揍，扔准点，小朋友上啊！2块钱什么时候给？那个 QQ 微信给我留言 ，QQ 微信留言。要转发视频的红包的，那个转发直播间视频红包的 QQ 微信留言 ，QQ 微信留言再加截图啊。欢迎大老虎。猫呢？喵呢？哪去了？欢迎大老虎驾临。兄弟们，你说老鼠怕猫吗？老鼠怕猫。这是谣传，一只小猫有啥可怕？我魔高一丈，壮起树胆，把猫打下巴大一点啊！猫给打跑了，看着没有？不敢来追了。这波当然有上格的一样，被打的最惨的托普斯啊，还想杀人，还想杀我们，这样给打的嗷嗷跑。